前妹妹被黑粉抹黑，妹妹十分的伤心，还哭得眼睛都出血。两位哥哥都十分担心，为了哄好妹妹，蜜包把自己的玩具送给妹妹。啥而已？可妹妹根本不感兴趣，还走到一旁躲起来。这时想起今晚有流星雨，我就把这个消息告诉妹妹。妹妹期待流星雨出现，可这时却下起雨，妹妹十分失望。没事的，妹妹，我还有办法。真的吗？我拿出水杯和维生素，再把维生素捣碎。流星雨来喽！妹妹被流星雨美到了，蜜包看到后表示也想要。就在我准备重新做时，蜜包却拦住了我，还递给一些药丸。难道这也能做流星雨？于是我用这些药片做流星雨。居然是紫色的流星雨！大家更喜欢哪个颜色的流星雨？